100 yards, you will arrive at your destination. You have arrived. 咱们去T3吗？嗯，差不多，反正好像，但是好像不是一个方向，但是挺远的。我靠，那全是坡，那司机开的又挺猛的，我就差点吐。你跟你朋友一起回的？嗯。太晚了，有什么该打车？但是自己走过不安全。我两种都体验过很多次了。我说能不能偶遇点明星啥的？多会儿？咱们一会儿到了呢。曼城机场。啊，伦敦应该比较多。对，伦敦的机会大一些。50 yards at the roundabout, take the third exit.